把棉花糖放进微波炉，放好，放上煎好，然后先按20秒。 20啊，可是它会不会太多啊？好，那你要20。够。那我们先来评价，有时候好，变大吗？大，上油，变大了，变蛮大哦。变大了，然后变很大哎，它变大了。好了，快点哥，它香了，它变黏黏的。对啊，变馒头了。我把它切开啊。没有，不要动了哈，我都切一半了，不要动了。一半哥哥的，一半你的，试试看。这样快，烫嘴哦，好吃吗？不会烫？好吧啊会不，会烫啊？吃过，不会烫哦，没事。没什么糖果，好吃吗？某种糖果的味道。叮，但好吃哦。